吃辣椒炒闹那个窝老盖。来点好玩呀！还这个腊肉都切成片了，我还能咬得了吗？这味儿可老爱了，太奢侈了！哎呀妈呀！别人说我吃独食啊，这老些呢，干就完事儿了。再来2片，太老盖。荤素搭配，吃的得劲儿。没辣椒怎么能行呢？钢炮，黑辣椒老干里头。你这一搅和，你看，有点咸是吧？我研究正好。来着。哎呀，小片的以后包饺子哈，剁碎了行不行？别碰我！对吧？越嚼越香，有点浅。老盖的得劲。
滑溜溜的，梗个揪的。没辣椒怎么能行呢？搂它，来个蒜，来几个小钢炮。哎，哎呀，得劲儿，过瘾。辣椒嫂说了，家里要跟我亲嘴，所以我吃大蒜，我就不让他亲，熏死他。哎，得劲儿，老外。其实都是黄洋洋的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！哎呀我去！我吃也懒吧，我吃也懒，不让人滚。那里可小米辣可多了。一嘎油没放，放的回油。哎呦我去！老盖。妈，压抑，有啥压抑？你不是见不起人，你应该说你的呗。没有干锅，你当锅呀？干锅也行啊。那可不行，你跟我唠唠嗑呗。那你也不吱声啊？
干啥呀，蕾蕾？啥呀？哎呀！有点不好吃哦，是不？你炒那玩意儿就不好吃，不搁盐，还不搁花椒，还不搁葱花。哎呀妈！哎呀妈！太美了！哎，你能不能注意点？来来来。哎呀妈！老盖了，带劲儿！哎呀，这个是地瓜浆上整的啊，3个大葱。哎，来点小蘸料，这该说不说呀？哎呀，我的天！这里边啊，过程相当的，跟里边东西全挤出去了，绿的味儿那个，这玩意儿老盖，这口就没了。哎呀，简简单单，味道是相当盖，非常清爽。哎呀，这大盘子啊，镶金边的啊，周老弟给我整的呢，老盖。这来点饭多好。
哎呀，老盖了，得劲！20斤点去了，太多了，20斤。里边汤老盖了，盖，给你当吃，给你当我吃。来点性感辣椒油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小味儿，老盖了。哎呀，啊，哎，哎呀妈！哎呀，这脸，整天还烤的，这老盖了，这汤得劲儿。今天的小米辣可好，嘎嘎脆。
啊，上啊，毛葱啊，趁鸡肉，毛葱啊，趁鸡肉。哎呀！哎妈，烫鼻子！啊！哎！还是那句话，哎，老子给老盖，我能忙哈了。来点隔夜的小蒜酱，我告诉你，这隔夜小蒜酱拌饭老盖了，黏的糊呢。性感的辣椒油，搅拌均匀。开喽！哎呀妈！好盖。太香了。所以有人说。吃的满嘴溜，
哎呀妈呀！来了。哎呀，老干了，再见。剩我撤了。啊，哎呦，不专业，啥该吃啥不该吃不知道。哎呀，儿子，你来吧，这给你吧，老香了。来，我告诉你，这个比煮的强啊，还是蒸的棒。来，这家给你了，这个老盖的，个个满吗？哎呀，那废了，儿子，哎，这大给你了。老盖吃不了了，我们吃仨快吃饱了。你吃你比他们煮的好吃啊！哎呀妈！这大餐，很牛。
真。哎呀，视频有点长啊，吃3个，饱了。